看这边里边还有俩呢，里边那俩不知道出来。你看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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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妈呀！哎呀，哎呀，乱了套了！你老师还不知道出来呢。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过来，过来，这，这，这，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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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从这边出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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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过来，过来。哎，你出来吧，出来吧。哎，跑吧，跑吧。反正这院里除了树叶没有别的东西，跑吧。大家好，我是金阳。今天天气啊特别暖和，咱们让小狗在外边大量活动一下，撒撒欢啊，让他们跑跑。你看，关键是控制不住了这局面。哎呀哎呀，哎呀哎呀，你看哪儿？找大狗去了。找他妈了！找他妈妈去了，找他妈妈去了。走走走，我带他们往前走。去吧去吧。你小子咋不怕呢？你小子。过来，你看没？你看这个啊，老七，黑罗对小狗也特好。哎呀，哈哈哈哈！哎呀，一个一个小疯子。老十一这是。真高兴，这出来之后，啊啊啊！干啥干啥干啥？玩吧玩吧，不要吃冰。会吃？你看一撒出来，你光说呢，你能控制住吗？你说？拿盆敲一下。啊，敲就那个盆就行。出来都控制不住了，敲盆也不管用了。有食物也不管用。哎呀哎呀，刹车都刹不住，你看跑的。咬衣服呢。啊，你在院里玩这个也行啊，你说是吧？拿着这牵绳就跑了。嗯，跑吧玩吧，那看见大狗没有一个害怕的。亲小疯子，你说别掉坑里了，彻底放风吗这回？老四，新鲜的，你看没？跑着，这啥意思？又咬破坏我树呢是吧？老五，我打你啊！去，打你！我打他也不怕，家伙！你要挑衅大狗啊？啊？老五，你看老五，看这局面是真控制不住了，出来之后就跟疯子一样。别叫了，你们出来跟他们一样来回跑，控制不住。你看，你看看，哎呀，出来不是打就是闹的。现在此刻要是虎妞放出来，我估计啊，那小狗都得死撵虎妞。嗯。
吃冰行不行啊？吃冰。走了。你看这边又吃啥呢？这边又吃啥呢？你看，弄不住，这弄不住。老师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走了，我们走了，走了，走了。快走，快走，快走，快走。你没关门。有这家伙都知道这有门了。快进去，快进去，快进。快进，快进。过来。哎呀。过来。有出的有进的，还没。快点，把门关上。你进去不，老爸？在外边吧你。哎呀，不能在这个草坪外边。哎呀，还有一个呢。那边老大还是老六啊？老大看着像。你要是在这里边弄个小天梯，就稍微高一点的那个小梯子啥的，就那个估计玩的更好。你看没看？啊，焊一个就不太高的那种就行。对，就像陡坡似的，是吧？对。哎呀，累坏我了。这在院里跑真的是控制不住，要在这里边还好一些。都上那里边，那个地方高是吧？嗯。爬高上低的，你看，哎呀，老五来了，球球来了，哎，有没有会玩的？抢着玩，你看没？哎呀，你老是撞，我球。那个，你看小球都不玩了，开始玩大球了。玩，你这那么小的嘴，他玩大球。嗯。来，这儿。哎，叼住了。干啥？啊？你又找我干啥？没事的。肯定在这玩的。呦呦呦呦！你没看着？有看着的。你说你玩这个，看那个跑了就玩那个。呀，这个你能不能看点人、啊？这纯属属于小疯子，一个一个的。这一下差点没撞倒我，干嘛？你看，开始咬了。对，鞋带都让你们咬破了。坏了，不行，开始吃了。哎呀呀，不行，咬坏了。嗯。